第一天咳嗽，第二天还是在咳嗽，吃了咳嗽药还是在咳嗽，殊不知第二天，就开始失去味觉。你什么时候开始怀疑你自己中 COVID 的？说在那个礼拜的星期一的时候，我就开始发现咳嗽，一直咳嗽哦。可是我知道当时候你跟我讲的，你的那个咳嗽不是 COVID 症状的咳嗽来的，不是？是因为我上网看了一下，COVID 是 dry cough，是 non-productive cough。可是我的 case 呢，就是讲咳嗽的时候很多痰。那时候是我在谷歌上面看的一些COVID 的症状，然后我去买了咳嗽药过后，我就开始把自己关在家里，因为我也不知道我是不是一个 COVID symptoms，even though 我在谷歌看了。可是因为那一段时间马来西亚的这边的疫情开始越来越严重了。Even before 他有这些 symptoms 之前，他也没有一直出门啦，他就只是最多去做个运动，或者是就见个 client 这样子而已。那你在 suspect 的时候，你觉得你的心情是怎样 ？suspect 的时候心情还好的，起初的时候还是觉得应该不太可能。是咳嗽，就是伤风咳嗽，因为人都会有伤风咳嗽嘛。然后 as I continue， 一直没有好，一直恶化。就第一天咳嗽，第二天还是在咳嗽，吃了咳嗽药还是在咳嗽，然后就开始觉得不妙。在我之前的 vlog 的时候，他早上起身失去味觉的时候，前一晚他还跟我讲他想吃麦当劳，想吃一些重口味的东西，然后我就打包麦当劳给他吃。虽然是有点顽皮啦，都已经身体不舒服了，还要吃快餐，可是当下就是看他很可怜，就是心情已经很不好了，所以就觉得 OK， 那这样就一起吃。殊不知第二天，就开始失去味觉。它不是直接失去的，就是你早上起来刷牙，那个味道就不一样了，因为你知道的那个舌头的那个。其实是怎样不一样？很好奇，失去味觉的感觉是怎样？失去味觉的感觉就是你 taste certain things right，it feels different。就是可能酸甜苦辣，你只是 taste 到酸和辣。我记得我有煮一些东西是比较甜跟酸的。他跟我讲他吃到味道，或者是一开始的那个巧克力酱Nutella，你是吃得到味道的。是，所以我比较喜欢的就是甜食嘛。所以我很庆幸的是，甜在我最没有味觉的时候 ，I still can taste a little bit of that。在你确诊之后，就是 positive 的时候，你的心情是怎样？心情来说蛮复杂的，因为我们首先你需要你跟你同事说，然后你会有很多的 concern 然后我身边的人每个都要逐一的去跟他们讲，其实我确诊了。其实你最当下的来讲你最担心的不是你自己，你担心的是你身边的朋友和他们的家人会不会因为你确诊，让到他们的家人会有你像有老人家对，是什么对，像你看现在的都会说，因为他们不知道他们自己确诊，回到家可能他们危及到他们的父亲因而他们送去 ICU 这些是我当下最担心的。如果你问我的时候，我刀也是因为这些reason不是因为我自己，可能我觉得我自己，然后你自己如果有事情，你自己可以负责，可是别人的东西你负责不了。其实我也是要跟他道歉一下啦，因为当下我问他什么事情他觉得怎样的时候，他就跟我讲，其实 OK 没有怎样，就是会好的嘛，因为就觉得自己年轻会好的嘛。那时候就是一个这样的心态，但我的人就有时候是会真的是有点少根筋，他讲 OK， 那我就真的觉得OK，可是我也是有心想这样，可是我也是要，可能他心情会比较脆弱一点还是什么，然后可是因为当下有一点不知所措，我忽略了他，其实可能他因为不要我担心，所以他讲他 OK， 那时候就有弄到他的有一点压力啦，有一点情绪紧绷，所以其实双方面的那个出发点都是好的，就两个弄到大家都有一点 stress， 然后过后 after that 我们其实两个有一点小小的争执，可是当下的我们就没有办法理解，我这样只是为你好，然后跟他讲，你又不是没有站在我的角度想，那时候有一点小尴尬，就一个在房间里面，一个在外面，两个在闹不和。可是过后 after that 第二天讲出来讲开了之后，其实大家的出发点都是好的，然后那时候我们两个都冷静下来，好好想过的时候，可能真的是需要再考虑的更深入一点，更多一点。不要说是因为 COVID 还是什么啦 ，even 真的有争执过后，如果你们愿意把东西讲清、讲好、讲出来的话，是会
是可以解决那件事情的，让对方了解你的出发点是什么。对，起初的时候他会有一点点发冷，我并没有发烧，可是我发冷，然后会很疲倦，整个人会一直很疲倦，睡觉啊，吃东西，睡觉吃东西，然后然后在房间里面就是比较狭小的空间，然后我们不够地方去走动活动，对，所以你的下半部也屁股要坐到边，你的腰会很痛。对，你说你有一个它的症状有一点特别，它叫红疹啦，是一个蛮 common 的症状。apparently 在网上可以找到 COVID 患者会有可能一定的几率会有这个红疹。是，对。然后这个应该是你最痛苦的吧？是这个最痛苦，因为晚上很难睡觉，会起枕上会起红疹，然后是有点很像血块这样子。是，他有拍照给我看，他的手是变到很肥很肿的，然后就很像很水肿这样，一按下去哦，对，那个总之就是那个血液很不循环，整个是肉不会马上起来这样子。那时候因为我皮肤有时候不舒服，我有那种敏感的药，对，幸好当下还有1、2粒可以给他吃，他吃掉有止住那个痒的，才能够好好睡觉。是，它就是敏感的一种，对。他的味觉也开始慢慢的再回来了。味觉，舌头来讲应该有50% 了，然后嗅觉是30%。如果失去了那个味觉，我真的觉得我会很崩溃。是。可是他的话，他就讲 OK 咯，反正都没有味觉啊，他叫我放调味料，也不用放太多盐啊，还是什么。在你没有味觉和没有嗅觉的时候，你会有对食物的欲望，你的食欲也会很偏低。可是我觉得幸好是你还愿意吃东西啦，至少你还是会饿，你还是会吃东西。然后我弄给你吃的，我不知道你有没有吃完啊，可是至少还是有吃，我也是尽量煮。没有煮的太 fancy， 可是尽量就是有菜有肉有 carbs 这样子给他。所以你连这14天都是煮鸡胸肉？鸡胸肉，今天炒蚝油，明天炒辣椒，后天煎一下还是什么？我现在看到鸡胸肉我都吐了。我今天午餐也是打算煮鸡胸肉。今天你觉得你整个人有什么特别的变化吗？在网上看到的都是说，可能你的肺活量会比以前差，而收发来说，我还没有这方面的感触。even though 我可能在家里做一点 homework，可是收发我还没有感觉到。主要就是做对的运动啦，cardio 有氧运动so that 你的 lungs actually exercise，所以它可能它的再生能力会更好。咳嗽已经好很多了，对不对？只是有痰，一直卡痰。看这边看，太没形象了。如果你们有 symptoms，make sure 你们 go and get tested。test 完过后不要乱跑，因为我确实有看到很多人是 test 完过后，他们继续他们的 daily activities。So 你有 symptoms 过后，除了 test 以外，我觉得你就是 quarantine 就好了。然后保持一个比较 positive 的心态。然后你还有什么要补充的？就谢谢，如果就在这2个星期对我无微不至的照顾，这很重要。如果不是因为他，我觉得没有人照顾你，会是超级辛苦的一件事情。对，还有一个就是他好了之后，他 release 了之后，其实你们也不用担心。马来西亚官方那边也说出来，就是只要他的 CT value 升值，他去验的话，他还是 positive， 可是还是不会传染人的。那个病毒已经在他体内死掉了，所以不用害怕去跟他们接触还是什么这样子的。